今天我们来说一下摇把焊的正摇。正摇呢，咱们是焊道、焊枪、手臂在一条线上。在正摇的时候啊，手要伸开，让咱们的焊枪躺在虎口里边，手指头不能弯啊。那在摇把的时候，咱们主要是以手腕转动啊。摇把呢也是一样的，咱们来看啊，正摇也是让齿嘴左右滚动，把无极往左往右带到两侧，同时呢要保证无极与铁嘴的距离在1毫米。那咱们接下来演示一下正摇的操作方法。这是正摇的焊后成型，鱼鳞纹。